大家好呀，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全日空飞机餐。空姐发饭了哦，先干个杯吧。本次是由东京飞往青岛的飞机，我们选的都是特殊餐，这个是海鲜餐。海鲜餐里有沙拉、海鲜沙拉、面包、水果，还有海鲜饭。刚拿到手我就觉得海鲜餐的性价比比普通餐要高多了。海鲜沙拉里有烟熏三文鱼，还有煮好的虾。番茄海鲜烩饭里边有蘑菇、橄榄，还有一个超级大的鱼肉，给大家看看这个鱼肉有多么的大，这是妥妥的增肌减脂餐呐。这个鱼肉配上番茄酱汁非常的好吃，很配。海鲜餐真的是太惊喜了。顺便说一声，普通餐是牛肉盖饭。这是我点的低糖套餐，这是菜单，非常有仪式感。来，让我们看看都有什么吧。卡勾妹的蔬菜汁，这一盒才20多卡。主菜是蘑菇鸡肉肠，还有超级食物藜麦饭。这边小菜就是沙拉和水煮菜，妥妥的低糖餐。该说不说，这低糖套餐确实没有什么味儿。鸡胸肉蘑菇肠也非常的柴，还是没有什么味儿，就算蘸着下面的菜泥也是没啥味儿的。后来查了查，这个低糖套餐是给糖尿病患者准备的。我非常后悔，因为我先尝的是海鲜餐，导致低糖套餐显得更不好吃了。甜点红茶果冻，只有淡非常淡的红茶味儿。我估计除了我之外，没有人点低糖套餐。这是宝宝餐，白粥和肉菜糊糊。这一碗粥像我们这样的大宝宝都吃不完。如果宝宝不喜欢吃粥，它还有这些，品种非常的丰富。比起在家里吃饭，我们的宝宝更喜欢吃安娜的飞机餐。又是一天坐着山东航空公司去往韩国仁川机场，飞机还没起飞呢，就开始放饭了。我们看看都有什么吧。一袋苏打饼，一个小面包，一袋蜜枣，还有一瓶水，非常简单的一餐。全日空青岛飞东京的海鲜餐，种类很丰富，有虾，有烟熏三文鱼，但是还是感觉从东京飞往青岛的那个飞机餐的种类和量更丰富一些。鱼排很嫩，整个特别的入味儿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非常推荐海鲜餐，健康又好吃。低糖餐主菜是扒牛肉，当我夹起这块牛肉之后，我心里非常的高兴，这么大块简直被我赚到了。但是大家完全咬不动，对这块牛肉没有造成任何伤害。切好了，切了半天，切成小块之后嚼起来也是非常困难，而且没有味道。土豆泥的味道也是那种很淡的。我能理解低糖套餐不能放太多酱汁，但是它的肉做的真的很差。还有这个沙拉里的鸡胸肉看起来应该挺好吃的，但是又硬又柴又没有味道。好了，这次的特殊餐介绍就到这儿了。我的推荐就是一定要点海鲜餐，非常的好吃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次视频的话，就请帮我点赞转发吧，谢谢大家。我补上一嘴，我的低糖套餐里的这个猕猴桃又硬又生，吃不动。